邪修真的让我强的可怕，我竟然用微波炉做出来了盐焗鸡腿，做法还超简单，有手就会。洗干净的鸡腿放进微波炉专用碗里，配料很简单，葱姜蒜料酒盐焗粉，抓拌均匀，再喷点油锁住水分，送进微波炉炼化10分钟，拿出来用筷子扎肉最厚的地方，如果没有血水出来那就熟了，这样子拿着就直接可以吃了。因为我女儿在纠正牙齿，啃着不方便，然后我就给她撕成这种小块，这样她吃起来比较方便一点。剪点葱花就可以开炫啦，咸香入味，肉嫩到标汁。懒得烧菜的你就整这个，简单到离谱，好吃到尖叫。